ketemu lagi sama kamu. Nonton, jangan lupa subscribe, like, dan share ke teman-teman. Kalau nggak tahu subscribe, tuh di samping yang warna merah. Kalau nggak, dosa kau.有一个小妹妹往上跟我吹，听见了她全部得下跪。东跑跑，路也美，谁见都流口水，多少义乌忙为这追。她亲爱小妹妹，让我们今天来约会，好好的喝一杯。女人不醉，男人怎么会有机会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是跟起来不是人，出个不分身，可惜的成群。哎呦我的妈！好青春，我亲手下留情，伤你不知亡魂，和人生想结婚。云上风落户，土匪不红，终你水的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大下坡。妹妹一回头，黄河水倒流，年龄46，身体壮溜，最有名的新冠秀，我菩萨的心都有，谁家跑来的青羊是九州，世间诸侯，哎呦我的妈！上路天苍苍，雨茫茫，见你老子离原先的千年望，再过几十年，我们再相会，送到火葬场，全部烧成灰。我一对，谁也不认识谁，全部送到农村做化肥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哎呦我的妈！别太悲，不愿社会，妖怪就怪红颜不美社会，妖怪就怪有人装得太虚伪，妖怪就怪安息个老巢。Lucuan.